蜜蜂或许怎么都想不到，自己只需要在这个学院里进修几天，就能摇身一变成为丝毫不逊于狗狗的嗅探专家。要成才先入学，入学考试也很简单，把沾有糖水的棉签放到他们的触角下，能将舌头成功伸出来的就算通过。招生完成了，接下来就要进入集训阶段。而为了减缓他们的活动，在训练之前还要把蜜蜂放在冰上冷冻一段时间。下面让他们完全暴露在充满爆炸性蒸汽的舱室中，等待6秒后喂食装置升起，便来到了蜜蜂的3秒进食时间，接着继续释放蒸汽。如此这般，在经过了4轮的特训后，可以顺利产生会伸展反射的蜜蜂就会成为一名合格的爆炸物探测专家。看到这儿，是不是想到了巴甫洛夫的狗？只要一摇铃，它就会不自觉地分泌唾液，这就是条件反射。只不过在对蜜蜂训练时，铃声被爆炸性蒸汽替代了。我们都知道，在长期的采花过程中，蜜蜂形成了极其敏锐的嗅觉，甚至可以识别许多连狗都无法分辨的敏感气味，并且它能探测的范围更广，也更安全。而除了狗狗和蜜蜂外，通过条件学习成为军事专家的动物可不在少数，比如充当水下排雷兵的海豚，收集信息的海狮侦察员，以及开导弹的鸽子，是不是很不可思议？二战期间，美国行为学家斯金纳就展开过一个项目，把鸽子训练成飞行员。刚开始，他会让鸽子啄乒乓球，然后是屏幕上不断移动的圆圈，只要着重便有食物奖励。当这种行为在鸽子心中得到了强化后，它就要被安置到驾驶舱了。安装在导弹前端的3个弹头可以将目标图像投射到屏幕上，每次目标从屏幕中心移动到边缘时，训练有素的鸽子就会开始啄它，确保导弹在轨道上飞行。虽然这个项目早在1944年就被取消了，但值得一提的是，就在去年他获得了搞笑诺贝尔和平奖。可话说回来，鸽子制导很容易能被观察到，那蜜蜂排雷时又该如何监测它们啥时候伸舌头了呢？第一种方法是用摄像机追踪，蜜蜂的实时动态会被摄像头记录下来，然后再借助计算机视觉算法解读就可以了。此外，还能用红外 LED 进行探测，手持检测器靠近目标，让蜜蜂暴露在空气中6秒，如果蜜蜂伸出舌头，那么对应方块就会变红。而要是不想手持的话，还可以用激光雷达监控该范围蜂蜜的风度，以此确定地雷的埋藏点。